32号球，200球。哇，好球！打者是没有出棒被三振。哇，这个球真的也，这是不要多怕了。球的位置那么刁钻，拍怕哦，拍怕，拍怕。回到第五轮的第一棒，刘佛豪今天40打席有2支安打。第一个球是好球，这几个球投手呢都压得蛮低的。取得良好球，小破这个准备稍微慢了一点，李菊安忽然间启动上来了，让小破有点措手不及。我这个球也够刁钻，对，不告诉你。既然朱姓尬矣，就继续比照办理，因为这个角度打者太困难了。过去的口苦瓜处理，哇，真不准。良好球投这个快速球在外角这个地方，选球能力不好的就被骗了。现在形成了良好球一个坏球，是对单最彪悍的就是相当多的打者都具有长打的一个能力，所以即便跑者在一垒上投手都还是要投得非常的小心。现在形成了良好球两坏球，相对来讲今年在增加李居冠，那加上刚才才退场的关大远，还有老经验的李峰华，哦，感觉好像这比赛后半段就有三个很假透洞的倒球可以哦，在库轮之前还有库轮，但问题是你长期这样轮就不得了了。没错没错，现在是来到了满球数啦，也就是关键时刻，这时候说得出的库伦就已经在场边呢做一些热身的准备。良好三坏，投打的压力都很大，所以现在要观察高志刚会不会跑，应该跑的距离蛮高的，先来个牵制正确。其实再牵制都可以了。没错。所以这时候跑者也要特别的小心呢。北上跑者真的走了，结果这个球好球，再往二垒传，变成 double play， 哇，一下子死了两个，形成了三出局。九局上半结束，目前两队的比数2-2平手。